这辆从江门开过来的沃尔沃 XC90，行驶在高速路上时，前减震突然趴窝了，保险公司不予赔付。车主咨询了 4S 店，4S 给出的方案是2条减震一起更换，总价格是33800。车主当场就受不了，好在看过我维修减震的视频，于是直接开车过来。下面就看我们是如何修复回去。你们觉得这样维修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